咧40人嘅，差唔多标本啊来咧，人分组啦，唔是讲创一波啦，咱要寻求伊嘛，3个孙诶熟态来，平平安安就好咧。做了后，来帮俺们无同意，其实俺们听热的又听辛苦，做伙人下买的好色，又再转头了买第2摆、第3摆。亲口对我们说：“哎，你家的煎包真的很好吃。”这是真的就是我们最大的动力。里面呢，台湾有相当好的网头的，相当好的米，所以呢，也就想讲按好的地方，按好的农产品，所以做出来米浆一定当好食，无落化学肥料，无落农药，完全健康的东西。也为到希望大家做得适到安尼当地农产品做的米浆，所以也就压缩自家的利润空间，希望大家都适到一样的东西。春意水讲人言，养着条重现。春分过去，强娘多，好梅爱苦，谷一天。日下小满，雨下仙，梦中对一风素年。西瓜清甜，梦里望。秋处处甜桂烟，年年迎团圆。日东小雪18年，四季轮回又一年。行业到头分。慢慢也都是山明水秀的农村景致，除了也有乡野的风情以外，都头份的市区地图，每黑等一群客家乡亲，也有坚持等自家的初心，做定一条人家可以来唱是安逸的条路，生来佢也有做出乜嘅本人亲民的料理呢？一下就聽聽我叫下嚟看咯。头份係啲苗栗嘅西北鋪，總共係彎彎溜高。嗰味茶係其主要嘅特產，高起發發嘅茶葉，種下嘅農村景致，本人對頭份留下強烈嘅印象。電行業頭份時期現代化嘅記錄，是看到亮調嘅舊時代嘅歷史痕跡。其中最有規模嘅文化體驗，就係有130年歷史、頭份重要嘅信用中心移民廟。台中以北啦，最大嘅呢，因為客家最大嘅廟啊，就係頭份移民廟哈，1000多年啦，因為哈，喺個新冠唔安嘅時節啦，幾天我來頭份移民廟嚟參拜啊，新平安啦，人祝平安呢。真的啊，好啊，冇做便當，你哋看下好唔好？好，來分享，先分享哈，安尼老呢邊也參拜哈。好。朱伟刚刚讲到啊，其實130年來，這個義民廟在這裡都扮演當重要嘅角色吼。頭份移民廟是充分提供本安尼地方鄉親做一個文化發通嘅個親和嘅咁嘅地方。也就話老移民廟看作像自家屋卡，係嘛哈？所以講你看頭份移民廟香火鼎盛啊！好啦，朱偉冇等下繼續來看啊，好冇？好啊。移民廟有按到忠義亭。主要係為到紀念清朝時期各地鄉民住起來嘅移民園，反抗用帆牆做口號，實際上係欺壓百姓嘅林上文。因為達到當產列，鄉民唔盼得移民園嘅犧牲，故所起廟紀念。移民廟嘅信仰背景，唔單止係寄託啲顯現嘅神話故事，
源頭係啲對先民開拓野地土地嘅感染，老一般嘅信仰都冇共用，連咪係客家人喺台灣天有嘅信仰文化。3天下來，橋下行業校長地度，來食菜地鄉親用心做出來嘅料理。香港也頭尾有一間有名嘅牛業老店，第一台嘅頭家娘做媽媽，更加有幾個堅持天有嘅做法咯。早媽媽，早安早安，你好，我都弄不就票東鄉誒，係最好食嘅牛業。牛嘢。好啊，哦，係香港啊，做嚟人有風冇？我人好啊。係啊。你要想好還是搞唔啦？好啊好啊，快啲嚟啲。做媽媽講，廚下媽因為好食新竹上房沒有順風嘅牛業，故就期望未做得賣啱好食嘅牛業。不過嘅樣是師傅單單唔願意攞技術教本人，故就開始自家研發，失敗嘅幾下擺，就做出成功，算係自家迷思嘅牛業咯。好，做媽媽，你下唔準備嘅也條材料，就係你當要包一個牛鹽，剛好準備嘅東西。嘿，種誒，葱誒，這個咧紅糟肉，哦，日本豬肉嘛講嘅走馬肉，走馬牛，係但係用豬嘅那個部位，後腿肉，全還有切嘅，腿牛，較切哦，要挑黑豬的，真一定要母豬誒。母豬嘅它唔會按粗手啊，西式冷眼就按人。西式冷眼都會用那個，為什麼用走馬咧？因為走馬它有加香氣，它有小味係冇。人家說對身體的新陳代謝比較好。好，看到等上你。那亞嘅係乜嘅？我做乜佢唔用亞嘅狗狗嘅？就梅呀。梅。一般做人用鹽嘅皮，沒用片的粉呀乜嘅？唔係，我老年冇用用。哦。古早味就係咁做嘅。傳統嘅全部係用梅嚟做啊！哇，按用食得飽誒。哦，嚇飽哦。又靠好手法，對不對？那我就倒下去了。好。100坤對，而且人家梅已經煮到按用，沖人家700嘅喂，對不對？好，過來咧，我加乜嘅？個番薯粉。番薯粉全部加落去嘛嗬。加番薯粉嘅目的係乜嘅咧？增加夾嘅口感。口感，我較 Q 係嘛？因為番薯也好啊，是番薯沒好啊。是番薯沒好，還有我加乜嘅？沒有，就這樣子。先抽。你先示範。好來。我本來弄擺的。哦，按神呢？哦，按用真嘅都動作都斷起來誒。我用樹去切薄，那個按摩。真嘅哦。按西生年的全部都用樹按的。那切看嘛。好。用樹唔係動腳，仲有冇用機器？我口感啊。口感冇共用係冇。皮係牛業好食嘅關鍵，古就從媽媽用嘅動態嘅苦心，前一日準備嘅4點當中，糯米粉變做係梅，天一日個老番薯粉攪染到米漿，精神來落去攪，熱見人熱是熱，蒸出嚟本人難忘嘅 Q 老彈。哎呦，這真係描起了觸感就不一樣誒，你看。伊迄當面當 Q 誒，天哪！按用切係冇？像人家切3分安尼，真的很彈誒，黏同誒，真件。先掃水，好，來掃動刀咧。先攞件拿藥，拿一台。哎呀，哦，好 Q 哦！拿一台。要水那個。哦。一老一般用麵粉咯，較冇共用，較黏啊你嗬。你香開，但係包唔得咯。香開但係包唔到。啊，成薑肉。薑按多啊？薑肉，哦。按油。這樣可以嗎？可以，做得。好。哦，我將薑蔥誒。我蔥一些。哦，爆漿誒！你包到凍到吼。這樣咧？這樣。哦，做得。好黏哦！天哪，我包過脆包、牛包，嘛個都包過，這個是我包過最難的，因為它挺黏酥誒，而且一下子就破掉了。對。天哪，好難哦！這我們得送波再個加一層嗎？加落去燙盤嚟啊！你知道嗎？因為我如果再個mehr水，它就會爛掉。但是我如果不弄水，我根本包不起來，冇辦法包啊。動作太慢，是不是？好，快一點。還要快很準。對，還要快。
张妈妈，哎呀，这是什么？你的好漂亮哦！好亮好亮，我艺术嘞，好哦。我的天哪，这是还做过青色拍的一个牛眼，慢慢学是不怎么会差那么多？因为你知道它很快，要夹啦，手脚要夹，哎，我决定血齿重来。可以吗？可以了。来，我帮你吧。我就稍微把它翘起来。姐姐交给你，我不行，然后中间全部变成是看手，好困难哦。等下会过焦喽。好，我要快很准。哎，好，哦，唔好讲吧，要同专心。会上路，好路，快很准呀！来反转了，哦，是成功了，我成功了，哎，比个包它讲哦，我成功哎，这真的要很快。哎，好，安永生做对吗？做的，做对，啊，刚才这样子。Yes， 太棒了！我做出心得，就是要很快。我现在要赶快再来试下一个。不说你家的当年一年要做几多扎？200扎的啦。200扎哦。40年前刚刚有点的冇咧？冇点的，摆摊的。哎，冇装案法。好，这样子。哎，数拔这种牛胎 C 对不对？天哪，好像跟时间赛跑一样。轻嘛，10种起来。哎。真的，刚才应该停留在刚刚那个包好的就好。好紧张哦，可以。Yes。我算有成功吧？哇，那个真挺东南呢。可是我这个算有成功哦。有没有很多人来跟你学？有，连日本人都跑来学哦。真的哦。饭店的啦，派几个来学啦。结果学啊叫按难春师，按难做一条路，向我讲，唔会做啊，向我过去落去做吧。啊，真的。我讲我冇哎哟，我又唔晓讲 RAE55，向我去甲我奶学。用尽千辛万苦，总算做得牢嘅下子嘅技下摆都实拍嘅容颜，并入到农场地度咧。等师傅做出家嘅奇香，3點聽莊媽媽來到頭份市場，買佢開嘅第一間用鹽店。莊媽媽皮上講，一開始嘅下係味道愛肉太活下唔嘅太細，數行也一張一張，金頭嘅用鹽，就按嚟開起嘅家嘅希望留10年。到今本日30年過去咧，唔嘅生意呢咪順利10年狀態。怎么了？压了都这边是原始老店的地方，是不是？对。年代那天会知道了。黄昏市场啊，可能也到边就会按到摊呢，动脑捏嘞。冰锅杯是用300盘。但这你要给你卖70年呢，大家都是老店了。有的面店还比我卖久。真的，而且唐贡啊，当年都要倒闭。黄昏时刻，这边是人挤人，是不是？对。多人啦，倒闭的10點型啊。10點型老白菜。好，那我要品尝菜梯给小生。好。而且刚刚我看到你在夹的时候，你看 ，Q 哦，超 Q 的。等这样子夹起来，它就很 Q 弹了啊了。吃看它夹个皮的部分哦。Q 哦。什么？牙个牛眼的皮啊，都爱滴住牙齿的倒闭会跳动哎，而且它这种 Q 啊，不是那种咬唔会团的 Q， 而是一咬会一响，慢慢的会扒开来啊呢。因为它很密做啊。对，还这140都用密做的牛眼，好棒！而且你要吃什么酱料啊？这我们自己特制的。中马外有一些甜甜咸咸，加一些酸盐中都要倒闭，又贵好吃嘞。辣椒加一点那个糖，还有一点酱油膏。按用做按叫下来啊，看你选这些料啊，嘛该还有比牛啊，要么全部你都懂两条会把关呢。
像猪肉来讲，没全部要用母猪的肉，对，有让它好吃，它蛮出手。好好吃哦。哎而且人家一两碗刚看到双杯下，才卖20块哦。哎，你要建议唔好啊。一模啊，就是等于讲太干，用它干苦啊。小川地位啦。那按好吃的牛眼啊，俺兄呢对于调本人来讲，大家一定就是要吃到这个酱油酸真的不卡。可是作为牺牲人，你没有想说要把它做宅配啊，要么给本太干，看懂你的舌头哎。啊，人手唔拿有冇？你做啊去像人做的品质不是大坏的。哦，你要顾到品质的。皮做都盆盆，然后会想过唔好食啦，有冇？按讲做宅配来讲吼，新鲜度还是有点那个啦，对吗？不是都品管呀，部分你太懂两条，会遇到去把关哦。对。而且看到啊，会不会来也都无害？等于说你要有传承本地嘛。有嘞，去年是明年这份接手做吧完。哎呀，你就放心了啊！放心而且好吃你这一个味道的人也放心了，因为这得继续按钮，对，传承下去，传承得下去。他们严重的要有我这。真的。就算用盐同苏豆朋友，还有同道嘅人客建議做送到屋嘅服務，本行較多人做得識得到，唔過因為要求品質，就慢慢行去堅持兩下嘅規模，冇上村太白錢，是今年好好來老師嚟學開，就將自己勇士開始做用鹽嘅初心，行甲一扎一扎鹽綠綠又質薄嘅好面線，一成冇變。前面間動有名嘅水煎包都要調本的絲綢，最多要到畢業了，你調錢看呐？哇，調家，看到你嘅水煎包生意都好哎，謝謝。看到我調本一天要食到2個哎，嘿，當機會。哎，想講按好這水煎包啊，剛做的讓好厲害，讓觀眾知道怎麼做這樣。好啊，做對啦，等下跟俺媽媽說，可以等你包好的時候我再煎給你吃。太好了，來去。老媽媽，我來了。你好。看到人家都不會生理養好啊，想要來看一下，這到底有什麼秘訣在這裡？哦，歲數歲好哎。歲好玩啊，做得啦，了，你兩個聽變了，啊。給我一個哈。好，聽變了。聽變了。好，要用對，用巴掌去壓，好，巴掌壓，溜個綁一下。溜個綁一下。哎，按你一筒子的搓。一筒子的搓。哎，差不多按到。馅要多，這麼好食。哎，好，按你做的啊。按你哦，按你鬆了哦。好。2片鹽光爽。哦，2片鹽光爽，像人鹽脆包安尼。啊哈。啊。哇。歡迎做動簡單哈。對。哎，不錯。還 OK 是不是？哎，做得。謝謝，我們會熱出來。哎，你唔會做出來是吧？耶！剛剛看到 Nobel 排隊排那麼多人，人家到邊買幾久哎？買有會40年。40年了。對。阿姨開始做嘛？說了賣水煎包。我穿了身份啦。哦。可是這麼厲害的這個皮呀，還蠻你搞做哎。來這個年份呢？真的。自己從零開始。對，硬吃都係因為這個感覺按你口味做得，按嚟講繼續按嚟做，慢慢嚟講，生意越來越好，表示說客人能接受。哇，真嘅呢！而且剛剛對寶咖，我就發現啊，這個麵餅皮有沒有？它好 Q 哦。對，從外人哦，喺講去從外這條路轉來，一定會來買。我來買，我轉去上班呢，然後來買嘅張轉去。好想吃啊！可以吃，它這裡有本場看。老媽媽後生時節是做過其他嘅生意，唔過都唔順心。好少好食水煎包嘅佢，就以為做水煎包嘅念頭。對空數開始，工廠經吃食老改進，將有一下做滾嘅人潮老成就哦。哇，姐姐剛愛媽媽剛給包好，我們可以下過來煎了。對，這就是剛剛的。其實啊，在這邊動作
会懂脚哎，好多客人川流不息耶。那你有算过印尼剪几多张吗？冇算过呢。我算过，反正一斤之后就抽给。准备好的东西买黑做会。可是你这样子接算是第2代来接了，对不对？对，我们是第2代。可是为什么想要接在这边？周铁路好热哦。一开始我们也是在外面，像我就有在外面工作了10几年才回来接，然后那时候是家里没有人手，不希望他们太辛苦。哦。那回来接了以后觉得还不错，所以就继续接着下去。而且刚刚妈妈没有动动，有总统饮哈，他是在外地回来，一定要吃到这个，刚有深圳都不卡。会不会这也是你继续做下去的一种动力啊？现在已经变得有点像使命感了吧？没有接下去，我觉得这一份已经30、40年了，我也是从小跟着做到大，然后我觉得做这个我也还蛮自在的。那我问你哦，亚哥会剪几久哎？亚包包差不多5到6分钟，5到6分钟，5到6分钟，嘿。而且啊，买都会等，刚好发现旁边好多客人，那两个全部都会等。我看你都没有测时间呢。没有啊，不用测，水干了就好了。哦，水干了就好了。水干，现在快好了，大概在1分钟的时间。大概才1分钟。那我们这个煎包都是先用水煮到熟，然后再用油煎去把两面煎焦。哦，为什么这么干按你粥？因为你直接用油煎的话，是属于就是葱油饼的方式，面皮比较硬，比较脆。但是你先用水煮过的话，那有一些老人家口牙不好，或者是小孩子口牙不好的，可以吃软软的部分。那焦的部分的话，又有一点焦脆感，对他们也很喜欢。再看一次，好香哦！哎，这样可以对不对？对，这个就是我们。可以试试看吗？你确定吗？会怎么样？被油弹到。我最害怕。好难啊！可以吗？可以，可以吗？来，我帮你吧。我就稍微把它翘起来。姐姐交给你，我不行，然后中间全部变成是。好困难哦！等下会过焦喽。它其实每一步都很赶时间，对不对？对。刚跟日本师傅啊，他在做的时候，他还会跟他讲什么？通常都是谢谢他，好香哦！知道你真给懂胸哎，阿里嘎多，谢谢你，我一起困难的呢。是发自于内心的。会变厚色哦，会变厚色喽，暗紫色哦。阿里嘎多。声音哦，好烫！小心啊！哇，这个皮也太 Q 了吧！而且弄过有一层酥脆脆的表皮，它这个皮真的不是盖的，你看，它包括现在都还是很 Q 哎。难怪你会跟很多人要吃，好好吃啊！因为你知道吗？都是咬下去噶。除了快脆简单的水分以外，你会吃到那个肉汁的 juicy 在里面，超级好吃的。然后是薄里脆，看看。对哦。天呀，那个连薄里脆的甜蜜度还都低度哎，它这个皮真的很厉害。谢谢。冷汤吃皮就会着迷了，我打包好了。好，没问题。谢谢。谢谢。老太子讲，实验窑的吃到做水煎包同辛苦，一直以来都唔止自己上属业嘅事业。不过老太子还是坚持自家嘅想法，希望做得继续做出好食嘅水煎包。阮当年来到市场嘅人，都做得食到2份小碌碌味嘅好米线。接下來，接下來嚟拜訪空地斯基地度做米醬嘅專家，打開一份放地度嘅神秘面紗。哇，
怎么一吃天台就批到东鸟东像迄东西发过嘅香味都俩，有一种淡淡的花草芬芳都俩。嗨，其他的哦。民主你好。你好，你好。市边北泰国屏東客家人，49歲嘅人無奈何本人自條路。中年成業過後，佢決心專心來做米漿。佢做出安尼13年，結節嘅走到日本拜師學藝，決心用台灣本地種出來嘅作物，用人哋曬出來嘅海洋，來做出上起啲地土地嘅好米漿。一吃天台就必都要懂了，迄几种米发过的米头，对不对？嘿，天然用出的米所出有安用的米头。真的，而且行业都要到位哦，真的会醉倒在这里。真的，而且前波亚的速度的低度总会全部出哎，全部都会。还在酿制个米手是不是？好像香，我超爱这种味道的。哇，其他个咖批豆亚的米头全部都这些木桶里面跑出来的。嘿，全部都输桶的地方出来。但像看亚个输桶的就提供。这个做法一定非常的专业，看，而且像俺牛的输桶的呀，已经当小看到的哦。因为接下来我前的时间吼，请长久，下后上到我有只小学的同学，也爸爸头摆就做输桶的，下后我就讲拜托佢讲做得人家做嘛。真嘅呢？佢聽到我講我做米漿，佢就講好冇問題，我來做。貼片米貼片做出來嘅疏通嘅。而且大家有發現哦，對眼看仔細的就會看到，像這些結晶，咩係的米漿嘅群眾嘅嗎？那喺釀做嘅時間吼，在底部嘅味噌流出來，然後我杯只有佢本身。底部嘅菌生長起來，嗰時候佢嘅底度全部都會含喺上菌，對唔對？對。哦。其他嗰個，佢嘅米漿對食材洗清理、浸水煮熟，一直到本結法做好做乾，搭鋪都完全冇用到塑膠嘅東西。對佢嚟講，需要堅持適安嘅理念，才有千萬米嘅成果。哇，泰哥，第二個你要做一個米漿嘅群眾嗎？要做米酒。哦，可是看唔到哎，這個是很細小，對不對？看你有那個拍拍的，吼，拍拍就係那個有貼片鮮過那種米嗎？哦，要自然農法的米，完全冇農藥、冇化學肥料，做自然，然後唔可以有除臭劑。可是啊，像俺用不光還有販賣嘅發酵的東西啊，嗰個群眾其實是它的關鍵。嗰也嘅係人家培養出來啊。你做迄個去日本學嘅時節，佢送來嘅群眾。真的。因為生意太體統，台灣人對佢相當嘅幫助，所以日本人當感謝台灣人。所以我轉來嘅時節，今日我離開，佢就拿一包群眾幫我講。你係按個群眾，你係群眾，本拿咗去台灣，哇，做好食的米漿本台灣人食，好棒哦！而且啊，給細細一包的群眾，你就做到佢比更上來咧。哇，泰國也地度也係乜解啊？也做你台灣本土的自然農法的網頭誒。真的？天啊，來檢來看一下，哦。也含有一些咧，溫燒誒，這樣煮好。真的哦，煮3日咧。煮3日。煮嘛，我煮到3日，需要煮那麼久嗎？黃頭誒吼，其實煮1點鐘過叫做熟誒。但是熟誒以後係硬。唔可以煮到3日來吼，叫做軟爛。做米漿做最好食咧，煮到3日咧黃頭誒。那這個做的吃什麼嘞？做得啦，可以嗎？來吃看啦。我真的好想吃，因為大家大口咖啡都好香哦。來吃看啦。含粉含綿哦，而且它的豆香好濃哦。太棒了！有沒有什麼是我可以親手動手來做看的嗎？然後過來做你做米漿了。清楚了，各位，感受它的生命力一下。其他個唔講事太淺，比較支持國內嘅小農，
佢特別選用台灣自然農法嘅黃頭尾老米，還有竹南鹽倉嘅海鹽，老大項都準備好，比例稱高嘟嘟好誒，沙丁就做得來做哈尼鋪了。大哥，下一步我們要做什麼呢？中文來給送出來。你做來做米漿，來攪粒米曲，攪香下。啊，攪 Q 哈哦。哎哇，而且啊，可以要剛剛給鳳頭尾這個，我剛才帶我介紹這個行的菌，那個嘞，那個亞麻雞。又係竹南鹽倉嘅海鹽，熱曬熱條曬哦。哦，你頭塞哦。熱條曬。就是人家說是手工的，是不是？熱曬。因為我相信熱條曬過嘅東西吼，有動態嘅正向能量。真嘅呢，用較好誒，台灣原生的鳳頭尾，鹽巴也是選最好，可是這樣成本很高誒。利潤就冇按高。嘿，但是目的要本大家接觸台灣本土所生產的農作物。你這種精神啊，咩係日本師傅傳本講，一定要熟悉的嘛。我就學到日本的精神吼，佢做一隻東西就當認真去做。按用個精神帶轉嚟台灣之後，我就經常講愛用台灣最好嘅本土生產的農作物來做按樣嘅米漿。很香哦！這個酒香真經超級真的哎！你要稱讚它。真的，好香哦！知道你真經懂香哎！阿里嘎多，謝謝你，就慢慢的跑過去。他聽得懂客家話嗎？聽得懂。剛跟日本師傅啊，他在做的時候，他還會跟他講什麼？通常都是謝謝他。你可以示範一下嗎？我一起困難的呢。是發自於內心的，我感覺到。阿里嘎多。耳邊好色哦。耳邊好色咯。安子色哦。阿里嘎多。安子色。好，加上下來咧。我做老鹽倒下去。食起來不如乜嘅冇咁樣啊？其他蜂蜜較多，含有當豐富嘅微量元素啲啊，地方。加上熱條曬，最好嘅鹽就會咁樣啲啲。真嘅，等下還沒有攪啊，是不是？為什麼一般用那種手，也是要用手的溫度，然後給這樣子培養感情嗎？係啊，唔讓見名佢吼，其他各做嘅感覺到人心情。所以我當堅持講做事嘅人吼，一定要心動樣嘅人。心動樣嘅人做事嘅東西一定當好事。最後杯呀，淋落去。你看，單槍黑寬，還有皮嘎跟米頭，你就已經躲唔掉哎！天哪，我肚子好餓哦！總後一起。心動樣嘅人做事嘅東西一定當好事。咁你知道我嘅是有拉人冇？你行係唔啲呢？哦，真嘅。看你好什麼？哦，真的哦。等做好嘅事就啲嘅。跟你這個要寫我的名字。這個要寫明珠の味噌です。米漿就像係人供養有佢嘅生命力，用無供養嘅心境來對待，親密度會本人佢嘅福味。肯定太過踏步都當專心，表現出佢嘅精神，一種專家嘅精神，行下神處嘅美好美食嘅催化劑。愛上丫頭民族嘅味噌，美食聽着特別香豔。雖然還冇食到家下做出來嘅米漿，唔過等下先來試一下將發酵後嘅成品，來做米漿料理。從米頭啊，給我對人嘅一呼吸進去，它會整個暢通你的到心裡面，到肚子裡面去，哎，那我可以嘗嘗看嗎？當然可以啊。先吃吃看它還沒做料理的味道。來吃看啦。這種啊鹹黏鹹嘅感覺，我本人吃到講當順口，而且一開始的話還有冇吃到係鹹味。可是啊，就像人家說這種泡茶用的，它會回甘。可是它好像單槍可以有成為一個米漿甜甜。可是啊，你弄到嘴度噶，它卻跟味覺上、跟口感上面變得當到種嘅變化。因為你係用台灣本土嘅赤鹽農法來
黄条的赤眼龙发的米，跟热晒药做出来的米浆，其中含有全部所有土地上当丰富的微生物。所以对身体健康非常好。真的哦。它豆带还可以变什么料理？我看你准备好多食材哦。哦，基本上用来做味噌肉燥。味噌肉燥。天哪！你先做咧先不用油。好，落一些油落去。不用我会用那个算是三层肉、高肉。三层肉高肉。好，不用一点点油做，因为真的是一皮点点而已。这懂天空哎。一点点就好。用油温做的嘛？做得了。可以的。好，那脚我交给你。来。牛就我们是这个罗马给其他调味料，对不对？因为米手就会清好给调米耶。你要落一点的调油，一点的调色，对不对？老给先煸煸啊，老给简单的油分要老给煸出来，对不对？泰哥，咁你做马上的好做料理咧？好做料理哦。对啊。这个好食做好做料理啊。这个好食。呀，两个妈妈做的，这个做的。葱油香。哦，油葱酥哦。油葱酥，过点蒜头。蒜头米。好。将它煸到一边啊。太棒了。古说两个做料理，其实没有一些嘿，甜甜妈妈都喜欢用去做的嘛，对不对？没错。老给边都有一些米头做出来，随便些哦，真的，就拉落去就一种小米耶，好香哦！牛网糯米酱就已经冻香诶。先煸一啲的调油，一些些调油，一些的调油，放一啲啲的米酒，一啲就好。应该接下来就插我这个重头戏了，对不对？不错，来你的米酱，太棒了！真加加个咸的层次，而且俺兄弟那边都有干米。这个量太嘎都不卡做嘎，是不是自己斟酌就好？最厉害哈，这个最厉害就我吼。米浆用一滴的水，冰弄3口来呢。冻3来，调3来。佢等下3個倒落去被收汁，對不對？我唔錯。最後杯呀，淋落去。好。你看，單將迄寬，還有皮嘎跟米頭，你就已經躲唔掉哎。而且我好想回家自己試做看看哦。小煲燉嘅牛肉，老闆有金黃色嘅油光。悄悄地撈米漿炒出火海幽香顏色嘅鹹香，青米個迸入長長嘅蔥葉就做得起爆了，捏出夾夾色地道嘅米漿碎肉，做法當簡單，實係當茶飯嘅哦。好，泰國家第一次做，你要講嚟做乜嘅？哦，撒下來，你就做清好食、清香又簡單嘅味噌玉子燒。玉子燒，天哪，我最愛的哎！相當嘅簡單嘅東西哈，你做米漿撈軟，對，個滾水，咁樣做得嚟，然後咁樣一絲絲嘅米漿，哈，好，過嚟咧，嚟用一啲滾水，水嘅量咧是用切咁用，用嘅來調勻就好誒，撈米漿來調開嚟就做得嚟，哦，全部變米漿水啊，哦，咁就當簡單。感覺對你來鮮呀的食材，每一個你都嚴選。係哦，你主要食的東西要健康，大量再亂打過米，好，然後米漿水這樣淥啊，攪勻就好，攪勻就會，哦，來，哎呀，天數，這個需要先熱鍋嗎？天哪，這一定很好吃。就在大亂剛哈，我們是不是要讓大都完全散？等下才不會顏色才會均勻。好，泰哥剛剛已經攪勻呢。好，下鍋這個重責大任就交給你了，一點一點放，對不對？哦，就是這個有什麼技巧可以老太阿公嗎？煎這個玉子燒。哦，先表它泡泡嘅卵哦，泡泡嘅卵我係夾熟，係夾熟嘅吼，你來建議啦。上包會起不給泡誒。其實老做煎卵啊，當簡單啦。對，只是要捲這樣。做人嚟建議啦。建議來過後送下順風來。再個迸，咱可以拌。泡泡嘅哦。泡泡嘅就好。一層安尼。牛皮都當香。當香。當香哈。剛剛做第一次料理，剛剛跟米手一拿出來就已經，太香了。哦，真功夫來了，就是在這邊。演給功夫，對不對？讓它整個完全把它包進去，這樣子。
讲等下见我唔好看唔影響腳勢。唔會，好食就好。好，等下你啊亂哈，9分熟嘅時間就做嚟見。 9分熟，哎，而且叫它有一些嫩嫩的，然后还有一些水分都滴出来，哦，很香呢。好漂亮，成功了，成功嘞。哎，很快哎，弄腳啊，对，又簡單又好食。对，伫料理嘅涼味底度，米種頭擺都係用來添香。不過條擺伫泰國巧妙嘅示範之下，其實變做得點出重點嘅重要角色，還做得襯出食材嘅氣甜，又做得食到嘅層次豐富嘅甘醇。年頭前嘅好料，配來濃濃嘅米種香，等出嚟夾夾來啲食了。大哥，刚刚你对炒鸭嘅，就是米手这个绞肉的时候，就好香哦。同樣哦。鸭给一定有搅拌色，对不对？哎，冇唔錯。天哪攪粉是清好食。你看一下，这真是黄金绞肉哎！伊米鸭跟它给，哎，你的米手底度、米中底度，它有点金黄色的，所以它整个绞肉也变得有点像是金黄色的。好，我来吃吃看喽。超级好吃的，鸭嘅米中啊。肉都鸭嘅高油底度，我们吃过，你吃下去过一阵子，它会有一点点那个酒香跑出来，发酵过的那种香气散出来，它现在变得就是很温和的，然后你会闻到一些淡淡的酒香，就会发酵嘅米香呢，會帶出兩個肉嘅甘味出來。对，一般頭擺米漿太地煮米漿湯，其實米漿撈卵、撈肉、撈豆腐、撈雞肉，全部同對米，米漿撈了就菜落去煮吼，相當好食。相当好吃。接下来就是这个啦，我就是很喜欢那个重新睇nhìn这次就青好的按照日本人都玉子燒啦。鸭种啊，叫做米中嘅小米，但将鸭皮煮很冻了，而且伊鸭嘅玉子燒剪到按照9分熟。故说你捞起啊，会做工懂 juicy 啊，懂就很吃得到那个蜜中的原汁原味一样，它会吊你的胃口，会不很像那种一口沙丁一口的吃。那个你刚刚有溜溜的讲到，跟用水去到日本噶，其实对你来说，好像是你说是低潮哦，是用板讲的。你生日，生鸭，很難過一隻時間，一隻時期啦。從頭開始這樣。就從頭開始。哇！啊，2個失業補助金就按過日咧。按過日咧呢，兩到嘅2萬人員過日咧，我要經上到下就上到講啊，做米漿，所以我就留日本嘅朋友聯絡，就按經典都簽到一隻，就條牌我去到嘅師傅。日本呢個米漿行哦，我去學校，佢喺加速做米漿已經有750年嘅歷史。哇！750年，不是75年，唔咩？750年。我咪經常講，奇怪日本人因為很愛去學。對啊。哦，他向我當了解到講啊，因為你記下3.11大地震嘅時間，台灣人捐相當多嘅錢，哦，協助日本人，佢都答應嘅。但是我日本版吼，半二半三嘅吼，這樣經講，用嚟誠摯嘅心吼，來表現出來。我相信佢也感受得到我真正內心度嘅誠意，轉來建議留個磁場，講我轉台灣咧，佢就拿一包做米漿嘅曲幫我，佢拿幫我嘅時間，佢就同我講，你下包曲拿轉去台灣，做好食嘅米漿幫台灣人食。哇！所以我拿到呢個曲後，我冇做到跌下來，唔曉講法嘅。冇班機法好講，就見講阿里嘎多，見講阿里嘎多。從年下，我就轉來台灣以後，我就經常講，我有一樣嘅技術，我得到一樣嘅福氣。我讓我嚟聽數台灣嘅農民，我讓我嚟做好食嘅米漿，做俾台灣人。我讓我嚟聽數啲農民朋友做得種下那度黃台灣，保護台灣嘅農地，資源農法咧。東西相當花費人工，我人工去除錯，所有嘅錯絕對做唔得用農藥，
农体唔可以有污染的情形。哦，安样的东西就会将做的你掠台人遗留到下一代，或你的生人呢健健康康的土地。真嘅呢。就老了就农民讲，唔怕唔准拿来买来，我来做米浆，哦，做米浆来推广，哦，只要我做得有良好方式，我就过一个，我就做来卖。对这土地有一只狭隘的心情，啊，用个心情希望传到全台湾都係，你台湾的土地種出來的東西會越來越好食。有幾百年歷史嘅太田舊厝人造嘅，高老自家嘅族群遵照禮物送本市太國。本期熱天，我老日本人千年種出來嘅米漿文化帶到台灣來當見。另外，為到老通常也啲土地嘅朋友向下打拼，市太國當監事前，做出完全台灣米食嘅酥菇米漿。也分通識土地嘅生意，本米漿唔單淨係米漿甜甜，還卡係一種健甜溫暖嘅日頭。禮拜來到頭份，我感受到嘅料理熬人嘅堅持，還加佢一到母豬地度散發出來嘅自信，就像總媽媽佢做出來嘅牛宴，有等佢單純快樂嘅盛宴，還加老太子家嘅煎包，沒有佢對未來嘅想象。還有用心做米索嘅市太國，佢堅自家嘅初心，做出台灣米嘅米索，有點對亞啲土地嘅誠意，還加真心。我記得咯，料理就係一種情感嘅延續。下週好米食，我哋下禮拜再見，拜拜。日春雨水講人間。江浙調重現，春風過去長命道，後面愛靠谷雨天。烈下小馬唔下線，夢中淚雨風思念。西瓜青天望你望，太處不念苦漸漸。日秋處暑甜幾年，年年人團圓。日冬秋夏18年，四季輪迴又一年。